其实年轻是一个很大的本钱，因为你输得起。我做冰奶茶，然后一个小杯好了。可以吃吗？对，然后一个奶酥吐司。为什么会斯里普朗？晚上想要吃宵夜，想要找朋友，就写一个工具，就是让我们可以很简单预约宵夜，然后把这个产品忽然间慢慢的变成就是其他人也可以来玩的一个东西。第一版本的扑浪大概半年都没有人玩，又没有流量，根本就不知道自己一个人就在美国待好了，为什么要到加拿大？我觉得还蛮失落的，也许我们需要换一个 idea。6月1号是我们 live 的那一天，我永远都记得。一个礼拜过后，就已经有中文版了，还有14个语言，松了一口气，但是根本没有时间休息，因为伺服器要多买，然后全部又宕机，然后更多人玩，就更多人发现更多问题。宕机了还是功能坏掉了，我就是。一分钟几千封 email 就是来骂你们，我就是很逊什么我不要玩了。其实对他来讲，扑浪扮演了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隐私，我觉得这个是你对使用者最基本的一个承诺。他们注册的时候跟你就是有这种信任。其实黑莓机我一直以来都知道，就是他们的 security 还做得蛮坚硬的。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非常值得敬佩的一件事。我觉得我跟扑友的互动其实是蛮珍惜的一件事，听他们怎样发现第一个朋友，你知道这些故事都非常感动，然后忽然间偶尔会有 email 跟你说，哎，你要不要来我们的婚礼啊？这种，我觉得这种感觉其实是真的，我还蛮幸运的，这就是我要创业的一个原因。我想要做一个东西，当使用者喜欢我也很开心，然后他们不喜欢。他们写信来骂我，我也很伤心。就是对自己的产品有热情，要创业要趁早啊！因为那时候我其实25岁，年纪大了，你就会越怕输。我每次都会问我自己一个问题，就是最坏的结果是什么？如果能接受的话 ，then you know go for it。重点不是终点站了，重点是那个过程。其实这个冒险是非常值得，如果以后要出来就是回去的话，我还会做同样的决定，非常值得。